兄弟们，童年玩具整起来，金甲战士能量腰带，据说戴上它就能变身为金甲战士，这不是斯内克吗？别以为穿了皮套我就不认识了，上面还写着触感外形真实在线，独特声音，多彩灯光，简便设计，轻松佩戴，感觉还不错呀。背面是玩法说明，能量启动，它会弹开发光，开个箱，不知道还有没有用。貌似被捆住了。内容物比较简单，就腰带，还有另一段，这一头插入侧面，就这个样子。我先试戴一下，看合不合适。好像差一点，只能用手抓着。先看一下外观，这算不算还原我也记不清了，应该还行吧？你们觉得呢？反正涂装我感觉不错，主要为金色搭配点银色。这里有个按钮，按一下，假的，中间的可以按，瞬间变形，合上，变形。这里是开关，应该是没电池，背面是电池仓，2节5号，腰带就这样扣住。不过我戴不上，只能请个模特了。这个模特不错，挺合身，我们开机试一下。这啥音效呀？它不是个盗版。没错呀，正版的。再试一下，它合上还有音效，也就是这样了。中间灯会亮，红蓝绿3种颜色。这样就没了吗？再按一下，能量启动。这么短吗？一下就没了。啥玩意儿？维护宇宙和平。我会更强的。能量启动。就这么几句。这一句还听不清，来完整演示一遍。以上就是全部音效了，是有点少啊，还是我自己带吧，有感觉一些。准备变身，感觉这个台词有点尬。能量启动，